来看高雄，顶礼拜受到风台影响，这路边有真侪树啊倒去，甚至是这树尾长期陷着轿车。有工处就统计讲，有接到900件的通报，护树啊团体就表示讲，会倒去的树啊大部分拢是种的空伤过矮，才会树尾较重，树头无在。半暝路树互风雨吹倒伫路面，受风台杜苏芮的影响，高雄27开始有真侪所在路树倒去，也是断机，部分都讲到停伫附近的汽机车，互永工处等单位无用试查。统计到30暗时为止，总共接到900件路树断去，也是倒落来的通报。交通的部分，我们都已经全部排除障碍，重点公园已完成90%，今天已经进入邻里公园、小型公园部分，预计在这个礼拜内全部把它做一个清除完成。清洁人员伫路边赶工清理路树的长枝也是叶啊，永工处嘛同款出动998人，607个机具要排除阻碍交通的路树。护树团体观察真侪路树倒去的原因，可能是树仔种的所在无够宽，还是土骹有暗纹土伤hạn等，造成路树的树根生长空间有限，头重卡轻。也有零星倒伏的事件，那可能就会涉及到说土壤硬化。或者是说，它的根系可能因为移植的关系，可能有受过伤害，或者是附近有做工程，有伤害过它的根系，都会导致说，其实它的根可能没有办法长得很好，或是可以往下生长。永工处表示，歪去的路树后续会用角架扶正，但若受损严重的会重新晋升的树仔。协会表示，市府会使选择抗风性较强的本土树仔，另外扩大种的所在，互树根会使生长，嘛会使减少倒落去的几率。建议市府做树倒的调查，厘清原因，才会使对症下药，伫未来做出改善。记者高雄报道。